具五色二点零以墨具五色一墨而多彩，缤纷源于无色，将悠人带回初衷，由最单纯的一墨而渲染缤纷。作品结合泼彩画家柯淑玲的画作、影像设计王义胜、灯光设计林克华等共同创作，呈现出悠人前所未有的缤纷斑斓。比如说老子说的五色令人眼盲、五音令人耳聋，这句话好像放之古今都是通用的，对，等等。那么像庄子的《古盆儿歌》，大鹏展翅，甚至庖丁解牛跟庄周梦蝶，在每一个时代好像都提醒着生命的幻象跟实相。所以我们经过了这样的一个火灾，又经过了这样的疫情，那这时候在重读在重看老庄的时候呢，我觉得特别有意义，特别一种内心的一种触动跟启发。这次在重新做墨具五色的时候呢，其中那个庄周梦蝶的段落，因为第一次在做的时候呢，虽然呈现了一个这个意境，但是经过了 COVID-19， 经过了山上火灾，其实感觉到有些事情好像就是更回到一个人的这个部分的时候，是可以在交流或者是沟通，或者从我们自己生命当中的某些事情里面去探讨一下我们想要去了解的这个庄子要去告诉我们的这个人生的这个道路，这样。那所以在这次庄周梦蝶的时候呢，我就直接问了团员说，这谁在做梦？你在做你的梦还是在做庄子的梦？就像当年我的老师问我一样。那这一次透过真实的去说自己的梦境，也透过甚至我们还邀请了应该是说我们为了这件事情，我们想要听到观众们的，就除了团员之外，更想听到来看的观众们，你们的这个内在的那个跟老子庄子一样的那个蝴蝶在哪里。所以呢，首先我们就先邀请了我们这期间一个很好的朋友，就请谢哲青来为我们在首演场里面说出他的梦境。经过悠人山上剧场火灾与长达三年的疫情，艺术总监黄志群与导演刘若愚共同携手新编墨具五色二点零，六个篇章加入更明确的台词及肢体表达元素，让每一个篇章有更具体的叙述。其实最最大的不同就是每一个片段里面，尤其是庄子的，你看庄子的片段里面是从大鹏展翅，然后是这个庖丁解牛，古盆儿歌和这个庄周梦蝶嘛，我们从大鹏展翅开始，就将老子的这个原来用什么用鼓声啊，用肢体啊意境表达的方式里面开始去说话。而第一段的这个大鹏展翅，原来我们大家了解的大鹏展翅好像就是有一个那个大鹏鸟，它展翅鹏飞九万里嘛，但其实还有一个小鸟，小鸟跟大鸟的关系是什么？那庄子想要表达的这个齐物论是什么意思呢？但在这个之后呢，还有一段就是尧让位给许由的故事。所以呢，这个中间里面，这个庄子要去隐喻的我们跟万物之间的关系，从大鸟现在出现了小鸟，又出现了这个尧跟这个许由。所以在这个里面，透过语言，透过这样的意境，有了很大的改变，跟原来的这个大鹏展翅几乎是非常的不同。那庖丁解牛是几乎完全改了，全改了，从牛开始就改了。那原来我们在阐述的那个时候呢，比较接近，因为庖丁解牛像桑林之物，所以现在我们来了一个真正的庖丁来解牛。那就是刚刚看的，大家看到那一段，如何真正的去用一个有点肢体的动作，但是又有一个那个庖丁他自己内在跟那个牛的关系，他怎么去了解那个牛，怎么用他自己内在里面从他的体会到他的内在的心神如何跟他相应。那当然其实庖丁解牛之后，我们后面还有一段跟那个张沃老师作品的桑林之物，那我们今天没有刚刚没有呈现，但是相较于这个庖丁又走到了桑林之物，也完整的呈现原来庄子要传递的庖丁解牛。那当然后面这个古盆儿歌呢也改了，虽然看到那个古曲，但是呢我们这回还有一个真正的庄子跑出来在那里敲盆，那所以也是一个不同的段落。那刚刚讲的庄周梦蝶改变的非常大，台上完全改变了这样。所以其实庄子的四个段落
就应该就是全新的版本，语言进去了，肢体也改了，表达的方式也改了。然后我想这个经过了 COVID-19 那么长的时间呢，还有这个山上的火灾，很多事情在悠人在我跟黄老师之间有很多的冲击，我们也开始去思考我们如何将我们内在想要急迫于去了解的事情能够有更多的朋友们一起分享。那也包含这次邀请谢哲青来，也是希望能够让这些事情可以除了在台上跟大家交流，也在台下跟大家交流，也让某些事情我们共同在这个大环境中一起来探索。这样，经典默剧《五色 2.0》将于9月22日至24日于台北国家戏剧院，11月25日至26日于台中国家歌剧院，12月9日至10日于高雄卫武营国家艺术文化中心展开8场精彩演出。喜爱幽人神鼓的观众可千万不能错过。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